各位同学，今天一进诊间，又看到一位阿伯咳得脸都红了，手里还拎着3瓶止咳糖浆、2盒感冒药。我问他，阿伯，你这咳多久了？他说，快2个月了。医师药吃一堆，就是停不下来。我搭他脉，浮额略悬，看舌头淡红，苔薄白。再问怕不怕冷，痰是什么颜色？他说早上起来特别怕风，痰白白的稀稀的。我一听就明白了，这根本不是什么慢性支气管炎，就是最简单的风寒没散干净。可他呢，一咳就吃强力止咳药，把肺门关得死死的，邪气出不来，只能在里面打转，越咳越深，越咳越久。这就是现代人最大的误区，把咳嗽当成敌人，急着消灭它。我告诉你，咳嗽不是病，是身体在求救。黄帝内经讲，肺者相父之官，志节出焉。肺就像一个国家的宰相，掌管着全身气的升降、水的输布、邪的排出，它非常敏感。一有风吹草动，风寒来了，燥气袭了，痰湿堵了，它第一反应不是躺平认命，而是咳。通过咳嗽把入侵的邪气、堆积的痰浊、郁结的气机一股脑儿往外赶，这哪是病？这是身体的自救机制，是肺在拼命保护你。可我们干了什么？一咳就吃止咳糖浆，吃川贝枇杷膏，吃西药镇咳剂。这些药多数是靠麻痹咳嗽中枢，强行把咳压下去。表面上看咳停了，好像好了，实际上邪气被闷在肺里，无处可去，只能越积越深，轻则变成顽固性咳嗽，咳上3-5个月，喉咙沙哑，胸闷气短，重则演变成慢性支气管炎、哮喘，甚至肺气肿。这不是治病，这是掩耳盗铃，自欺欺人。我在台湾行医几十年，看过太多这样的例子。年轻人熬夜加班吹冷气，第二天喉咙痒、鼻塞、咳白痰，这是典型的风寒初期。不去发汗解表，反而喝冰奶茶，吃梨润肺，结果寒上加寒，咳半个月不好。还有老人家一入秋就咳，干咳无痰，以为是肺燥，天天炖冰糖雪梨，却不知自己是阳虚体质，越吃越寒，咳得整夜睡不着。更有妈妈带孩子来看咳，孩子咳了3天，已经有点黄痰了，还在喂川贝、粉川贝性寒，用于燥咳，用于痰热咳，等于火上浇油。所以治咳的第一步不是找药，而是听懂咳嗽在说什么。你看，同样是咳，有的人痰白清晰，鼻塞怕冷，这是风寒；有的人痰黄粘稠，口干咽痛，这是肺热；有的人痰多色白，胸闷乏力，这是痰湿；有的人干咳无痰，喉咙干痛，这是肺燥；还有的人咳声重浊，夜间加重，这是痰瘀互结。每一种咳背后都有不同的病机，需要不同的治法。你若不分青红皂白，一律止咳，等于把不同病因的病人统关进同一间牢房，怎么可能好？内经又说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这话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咳嗽虽然是肺的症状，但根源可能在脾、在肾、在肝。比如脾虚的人运化水湿无力，湿聚成痰，痰湿上泛于肺，就会咳痰多。肾虚的人肾不纳气，气浮于上，也会咳喘。肝火旺的人木火行经，灼伤肺络，就会咳血。所以高明的中医看咳不止于肺，而是整体辨证，调其根本。但对大多数人来说，尤其是外感初起的咳嗽，问题就出在肺的宣发与肃降失常。肺的正常功能是什么？是宣发与肃降平衡。宣发就是把清阳之气往上往外布散，到皮肤到头面，让你不怕风不出汗。肃降就是把浊阴之气往下向内收敛，导入大肠膀胱，化为恶便排出。一旦外邪入侵，比如风寒、毛孔闭塞、宣发受阻，肺气不能外达，只能往上冲，于是咳嗽鼻塞。同时肃降也受影响，水液不能下输，
停聚成痰，于是痰多，胸闷，整个肺就像一个被堵住的烟囱，烟排不出去，只能呛得你直咳。这时候正确的做法是什么？不是压火，而是疏通烟囱，把堵住的毛孔打开，让邪气有路可出，把壅塞的气机理顺，让痰湿有道可走，这才是治咳的根本。可惜现代医学对咳嗽的理解还停留在症状控制层面，一查是病毒性感冒就开止咳药、退烧药，一查是支气管炎就开抗生素、支气管扩张剂，这些药或许能暂时缓解症状，但无法恢复肺的正常功能。更可怕的是，抗生素滥用伤了脾胃阳气，导致脾虚生湿，痰更多。镇咳药长期使用，抑制了肺的排邪能力，邪气内陷，病根更深。而中医呢，从《伤寒论》到《温病调变》，历代医家都强调，外感咳嗽贵在透邪外出，邪去则正安，气顺则可止。清代陈钟灵先生深谙此道，他在《医学新物》中写下一张方子，叫止嗽散。他不说治咳散，而说止嗽散。一个止字不是压制，而是调和气机，使咳自然停止。这张方子温润平和，不寒不热，既不会像麻黄汤那样发汗太过，也不会像清肺药那样寒凉伤胃，特别适合外感咳嗽的各个阶段。很多人问我，医师，止嗽散真有那么神？我告诉你，它不神，它只是尊重了身体的规律，它不用猛药攻邪，而是用止脘、逮部、润肺、止咳，用桔梗。白钱一升一降，调理气机，用橘红化痰、荆芥散表、甘草、和中7味药，像7个老朋友，轻轻帮肺把门打开，让邪气自己走出去，邪去了，气顺了，痰化了，咳自然就停了。所以从今天起，请放下对咳嗽的恐惧，下次再咳，先别急着吃药，问问自己，我是不是吹风受寒了？痰是什么颜色？什么质地？有没有怕冷、发热、鼻塞？舌头是什么样子？这些细节就是身体给你的密码，读懂它，你就能在病初起时用一碗姜汤、一杯葱白水把邪气赶出去，或者在咳久不愈时知道该找中医辨证，而不是盲目进补。记住，咳嗽是信使，不是敌人，善待它，理解它，帮助它完成使命，你的肺才会真正安宁。讲完咳嗽的本质，咱们就该请出今天的主角止嗽散。这张方子出自清代陈钟灵先生的《医学新物》。陈先生不是什么宫廷御医，也不是江湖术士，他是一位真正扎根民间、体察百姓疾苦的儒医。他看到太多人一咳就乱吃药，要么发汗太过伤了正气，要么寒凉太过伤了脾胃，于是写下这张温润平和、不寒不热的方子，专治外感咳嗽。他说，既无功绩过当之余，大有启门逐贼之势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这张方子不蛮干，不伤正，像一位智者轻轻把肺门打开，让邪气自己走出去。止嗽散只有7味药，止脘3钱，百部3钱，桔梗3钱，白钱3钱，橘红2钱，甘草2钱，荆芥1钱半。你去中药房抓，全是常见药，几十块钱一大包，煮1星期都够。可别小看这7味药，它们配在一起是一盘精妙的气机棋局。中医讲肺主气，湿呼吸，但肺的功能不只是呼吸，更重要的是宣发与肃降的平衡。宣发是把清阳之气布散到体表，让你不怕风，皮肤润；肃降是把浊阴之气导入下焦，化为二便排出。一旦这个平衡被打破，气机壅塞，就会咳嗽、胸闷、痰多。止嗽散的妙就在于它既有升又有降，既有开又有合，把肺的气机重新调顺了。先说止脘和百部，这2味药是止嗽散的双臂，它们性都微温，味都带苦，专入肺经，是止咳的老搭档。
但细究起来，紫菀多一分腥味，能开发肺气，把玉璧的肺气往上提；百部多一分甘味，能润肺安神，把躁动的肺气往下润，一个往上走，一个往下沉，一升一降，把肺气理顺了。关键是它们温而不燥，润而不腻，不像干姜、细辛那样辛热伤阴，也不像麦冬、沙参那样滋腻爱胃。所以不管是刚感冒3天的咳，还是咳了3个月的老毛病，只要属于外感余邪未尽，都能用。我在临床上常看到病人咳到喉咙干痛，不敢用温药，结果越咳越虚。其实紫菀、百部的温润恰到好处，既能散邪又不伤津。再说桔梗和白钱这2味药是紫寿散的升降轴，它们都带辛味，能通肺气，但方向相反。桔梗性深，像一个小喇叭，能把肺里的浓痰浊气往上提，从喉咙排出去。《神农本草经》说它主胸满、腹胀、肠鸣、利五脏、肠胃，其实就是通过身体打开上焦气机。而白钱性降，像个清道夫，能把拥塞在气道的痰往下导，从大肠走掉。名医别录说它主胸邪逆气，咳嗽上气，就是靠它的降气之力，一个往上开，一个往下通，肺里的交通立马畅通。而且它们性平，不寒不热，寒咳能用，热咳也能用，就看你怎么配伍。比如寒咳配荆芥、生姜，热咳配黄芩、桑白皮，这就是中医的灵活。剩下的3味药是点睛之笔。橘红是陈皮去掉内瓤的外皮，性温，味辛苦，专入肺脾2经。它的作用是理气化痰，燥湿和中。很多咳嗽、痰黏、难嗝，就是因为湿浊粘在肺管壁上。橘红就像一把小刷子，把那些油腻的痰丝刮下来，让气道清爽。荆芥性微温，味辛，是解表药里的轻骑兵。它不像麻黄那样发汗峻猛，而是轻轻走上焦，散风解表，通窍利咽，尤其适合外感初期，鼻塞、咽痒、咳嗽并见的情况。它还能收肺中伏邪，把躲在肺络里的余邪收出来。甘草大家都熟悉，调和诸药，缓急止咳，还能补脾益气。更重要的是，它和桔梗配在一起，就是古方柑橘汤，专治咽喉不利、声音嘶哑，再加荆芥，又能通鼻窍、利咽痛。所以这3味药，一个化痰，一个散邪，一个护中，把整个方子稳稳拖住。整张紫寿散心，甘为开，甘苦为降，温润不燥，平和不峻。它不追求立刻止咳，而是帮肺恢复它本来的功能。你看，紫菀、百部润肺止咳是守，桔梗生提，白钱降气是调，橘红化痰，荆芥散表是攻，甘草和中是护，攻守兼备，升降有序，寒热得当。难怪陈宗麟说他启门逐贼，不是破门而入，而是轻轻开门，请贼出去。很多人问我，医师，紫寿散能治所有咳嗽吗？我回答，不能。它最适合的是外感咳嗽的各个阶段，风寒初期，表邪未解，余咳未愈。如果是内伤咳嗽，比如肝火犯肺，肺肾阴虚，脾虚生痰，那就得另当别论。但话说回来，时咳、久外感，尤其是现代人吹空调、淋雨、熬夜，最容易感邪。这时候一张紫寿散加减得当，往往3-5剂就见效。我还记得一位小学老师，每到换季就咳，一咳就吃川贝枇爬膏，结果越吃越咳。我一看，他舌淡苔白，脉浮，痰白清晰，明显是风寒。我让他停掉所有寒凉药，改服紫寿散加生姜输液，3天后复诊。他说，医师，我咳了10年，第一次3天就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终于用对了药，不是压制咳嗽，而是帮助身体把寒邪散出去。所以紫寿散的真正价值不在于它有多强，而在于它有多准。它尊重肺的生理，
顺应气机的规律，不强行干预，只轻轻引导。这种以平为期的思想，正是中医最高明的地方。讲完止嗽散的处方原理，你可能会问，医师，那我到底该不该用这张方子？我告诉你，方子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止嗽散虽好，也得看你是哪种咳。我在诊间常说辨证不清，用药如盲人骑瞎马，夜半临深池。咳嗽千变万化，但归根结底逃不出5大类型。你只要把这5种搞明白，10之8、9的咳嗽都不在话下。今天我就手把手教你辨证，再告诉你怎么加减止嗽散，一咳一个准。1. 风寒咳嗽，寒邪宿表，肺气不宣，这是最常见的咳嗽，尤其换季吹冷气淋雨之后，病人一进门就说，医师，我咳了2、3天，痰白白的，稀稀的，像水一样，鼻子塞住，流清鼻涕，还怕冷，头有点痛，一吹风就咳得更凶。你一看舌头淡红，苔薄白，一搭脉浮额带弦，这说明什么？风寒从皮毛钻进来，把肺的毛孔封住了，肺主皮毛，开窍于鼻，寒邪一束，毛孔闭塞，肺气不能宣发，只能往上冲，变成咳嗽。水液不能正常输布，停聚成痰，所以痰白而稀。这时候千万不能用凉药，什么川贝皮、爬膏、冰糖炖梨、梨水，全是寒凉的，等于雪上加霜。要用止嗽散原方，再加点帮手，加防风2钱，输液2钱，配合荆芥，把风寒从表散出去，加生姜1钱，姜半夏3钱，茯苓3钱，温肺化痰，把稀痰燥干。为什么加这些？防风，输液助荆芥，发汗解表；生姜、姜夏温中化饮；茯苓健脾利湿，杜绝生痰之源。煮1剂喝下去，微微出汗，鼻通了，痰变少了，咳自然就轻了。记住，风寒咳嗽贵在散，散得越早，病去得越快。拖过3天，表邪入里就难治了。我常跟病人说，感冒前3天是黄金治疗期，1碗姜汤胜过10瓶糖浆。2. 咳嗽未愈，余邪未尽，痰阻肺络，风寒表症已经解了，不怕冷了，也不发烧了，但咳就是停不下来，痰白而黏，咳出来不爽快，喉咙还痒痒的，一痒就咳，越咳越痒，已无恶寒发热，头痛无汗等症，舌质淡红，苔白略厚，脉弦而略有滑向。这说明什么？表邪虽去，但肺里还有余邪没清干净，痰湿粘在气道上，刺激咽喉，所以咳痒不止。这时候荆芥就不能多用了，荆芥是解表药，表邪已解，再用就耗气，要把荆芥减到5分，留一点收肺余邪的力道，把躲在肺络里的风邪收出来，再加草杏仁3钱，降肺气，让气往下走，不再往上冲。加川贝母粉2钱冲服，润肺化痰，让黏痰变稀，一咳就出。杏仁速降，贝母润化，一降一润，痰去咳止。这种咳最怕病人自己乱吃清热药，一见咳久就以为上火，吃黄连上清丸、牛黄解毒片，结果寒凉伤肺，咳得更顽固。其实只要抓住余邪未尽、痰阻、肺络这个关键，几剂药就收工。我在临床上常对这类病人说，你的肺没坏，只是里面还有点灰尘没扫干净，咱们轻轻扫一扫就好了。3. 湿热咳嗽，湿热运肺，痰浊内阻，这种人平时就爱吃甜吃油，脾胃湿重，一感冒湿和热一搅和，痰就又黄又白，黏得像胶水，咳不出来又咽不下去，胸口闷闷的，口干但不想喝水，小便黄，舌头苔黄而腻，脉滑而略数。这已经不是单纯的外感了，是内湿外邪勾结酿成湿热。这时候止嗽散要大改，荆芥辛温，容易助热，必须减量到5分，重点加化湿清热药，加钱胡3钱，清肺化痰，降气止咳，加白蔻仁2钱，石菖蒲3钱，芳香化湿，把黏腻的湿浊化开。白蔻仁醒脾，菖蒲开窍，湿去则痰消。
加薏苡仁5钱，滑石3钱，给湿热找条出路，从小便排掉。再加炒杏仁3钱，降气止咳。整张方子重在运湿而非燥湿，因为湿性黏滞，光燥不运，越燥越黏，必须用芳香药性脾、淡渗药利湿，湿动起来才能走掉。这种咳光止咳没用，必须把湿热清干净，否则越咳痰越多。我常提醒病人，咳嗽期间甜食、奶茶、油炸一口都别碰，否则药白吃。4. 肺火咳嗽，气郁化火，肺湿侵肃，咳久了气郁化火，或者素体阳盛，一咳就黄痰、稠痰，咳得胸口闷痛，甚至胁肋胀痛，口干想喝水，舌头烧红，苔黄燥，脉弦滑而肃，这时候肺已经着火了。荆芥这种辛温药绝对不能用，用了等于浇油，要把荆芥去掉，换成清肺泻火的药，加桑白皮3钱，地骨皮3钱，黄芩2钱，直则肺火。桑白皮泻肺平喘，地骨皮清虚热，黄芩清上焦实热，加制皮爬叶4钱，炒杏仁3钱，速肺清热止咳，加全瓜蒌4钱，润肺化痰，还能宽胸理气，加草止咳3钱，开胸利膈，解决胸闷胁痛。整张方子清降润开4法并用，火清则气顺，痰化则咳止。这种咳病人常自己买清肺糖浆，但很多糖浆含糖太多，反而助湿生痰，不如一碗止嗽散加减方，清得干净，咳得痛快。我常对这类病人说，你不是肺坏，是肺上火了，咱们不是灭火，是把火引出去。5. 燥热咳嗽，燥伤肺阴，湿于濡润，秋天最多见，或者久咳伤阴，干咳无痰，或者痰少带血丝，喉咙干痛，声音嘶哑，像被砂纸磨过一样，口干咽燥，想喝凉水，舌头红，少苔，甚至干裂，脉沉细而肃，这是肺阴被灼伤了，润是关键。这时候止嗽散要大调整，止脘、百部虽润，但还不够，橘红、白钱偏燥，得去掉。荆芥辛散更不能用，会耗伤阴液，要换成养阴润肺的药，加沙参4钱，麦冬4钱，玄参3钱，知母3钱，大补肺胃之阴，生津润燥，加川贝母2钱，润肺止咳化痰，加胖大海3钱，蝉蜕3钱，金果榄3钱，专治咽喉干痛湿阴，胖大海润喉开阴，蝉蜕祛风止痒，金果榄清热利咽止痛。这种咳最忌温燥发散，一碗冰糖炖梨都不如这剂药来得实在。我在秋天常对病人说，秋气燥，肺最怕干，你不是要止咳，是要润肺，肺润了自然不咳。这5种咳嗽涵盖了外感咳嗽的绝大多数情况，你只要学会看痰、看舌、问寒热、摸脉象，就能8、9不离10地辨出来。记住几个口诀：痰白清晰怕冷，风寒痰白黏喉痒，余邪未尽；痰黄白黏腻，湿热痰黄稠，胸痛肺火，干咳无痰，咽干肺燥。辨证准了，加减对了，一张止嗽散就能应对千变万化的咳嗽，这才是中医的智慧方。随症转，药随病移。讲完5种基本咳嗽类型，你以为止嗽散就只会这5招，太小看古人了。中医的妙不在死守原方，而在因人因时因地灵活加减。一张止嗽散在历代名医手里活用出无数变化。我在临床上几十年也积累了一些心得，今天就把这些老中医的加减心法掏心窝子告诉你。先说清代陈宗林先生自己在《医学新物》里的加减。风寒初起，怕冷重无汗，加荆芥防风，输液生姜增强解表之力，暑气伤肺，口渴心烦，小便黄赤，加黄连、黄芩、天花粉，清暑热生津液，湿气生痰，
痰涎稠黏难割，加半夏、茯苓、桑白皮、生姜、大枣和二陈汤之意，燥湿化痰，燥气伤肺，干咳无痰，加瓜蒌、贝母、知母、白芷仁，润肺养阴。你看，陈先生早就告诉我们，止嗽散是底方，不是终点。它像一碗白粥，你可以根据口味加菜、加肉、加酱，变成适合每个人的养肺汤。近代名医龚世成先生更进一步，他说，风寒咳嗽、鼻塞深重，加苏叶、杏仁，宣肺通窍。如果咳还带喘，喜暖胃冷，就把荆芥换成麻黄，再加杏仁、苏子，一宣一降，平喘止咳。若喉间有痰作效，像拉风箱一样，再加色甘，开痰结，利咽喉。遇到风热咳嗽、咽喉红肿、身热不退，就要大胆去掉百部、紫菀、荆芥这些温药，换成牛蒡子、浙贝母、蝉蜕、金银花、连翘、疏风、清热利咽。咳嗽、胸胁作痛，加瓜、蒌壳、橘络、通络止痛。热盛加黄芩，寒热往来加青蒿或柴胡。发热叶重澄清，加白薇或地骨皮清虚热。龚先生的加减处处体现有是症用是药的原则，不拘泥于原方，只求对症。再看吴正熙老先生的经验，他干脆对止嗽散做了结构性调整，去掉荆芥，加玄附花、法半夏、白茯苓、姜蚕、苏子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发现很多慢性咳嗽患者表邪已无，但痰气焦阻，气逆不降，荆芥发散，反而耗气。玄附花降气消痰，法下燥湿化痰，茯苓健脾，姜蚕祛风止痒，苏子降气平喘。整张方子重心从解表转向降逆化痰，更适合痰多气逆的咳喘。还有余胜初先生，他更注重药效的精准替换。他认为白钱多用于肺气壅塞、痰多气逆的内伤咳喘，外感咳嗽用之过降，而冬花比紫菀更常于止咳。于是他把止嗽散改成荆芥10克、百部10克、陈皮6克、甘草3克，去掉桔梗、白钱、紫菀，换成杏仁10克、冬花6克、大贝母10克，杏仁降气，冬花止咳，大贝清热化痰。这张方子更适合外感风热或痰热初期的咳嗽。这些名家经验看似不同，实则同源。辨证是根，加减是支。我在台湾门诊也总结了一套止嗽散临床加减口诀，简单好记，一用就灵。咽痒咳不停，加姜蚕10克、蝉蜕6克，这2味药能收风止痒，专治喉咙一痒就咳，越咳越痒。很多过敏性咳嗽、感冒后久咳，一加就见效，痰多如泉涌。和二陈汤，半夏、陈皮、茯苓、甘草，或加冬瓜仁15克、浙贝母10克。冬瓜仁化痰排脓，浙贝清热散结，痰多粘稠者尤宜，咳得胸胁痛。加全瓜蒌15克、橘络6克。瓜蒌宽胸化痰，橘络通络止痛，专治咳饮胸痛，夜里咳得睡不着。加白薇10克、地骨皮10克，这2味药清虚热，尤其适合阴虚火旺、夜间盗汗、五心烦热的咳嗽，咳中带血丝。加白鸡10克、花蕊石10克。白鸡收敛止血，花蕊石化瘀止血，止血不流瘀，适合肺络受损治咳血、咳而呕吐。加玄附花10克、枇杷叶10克。玄附花降胃气，枇杷叶清肺止呕，专治咳甚则呕，干咳无痰，口干舌燥。加北沙参15克、麦冬10克，养阴润肺，体虚易感，一吹风就咳。和玉屏风散，黄芪、白术防风，扶正固表，断咳之源。这些加减不是死规矩，而是见招拆招的智慧。比如一个小孩感冒后咳了2周，痰少、咽痒、夜间加重、舌红少苔，我不会用原方，而是去荆芥、橘红、
加蝉蜕、姜蝉、沙参、麦冬疏风润肺，止咳安神。又比如一位阿妈有糖尿病，咳痰黄稠，我就不加橘红，甘草改用浙贝、瓜蒌，避免注释生糖。还要提醒大家，加减不是乱加，比如肺火咳嗽，你若还加荆芥、生姜，等于火上浇油；燥咳，你若加半夏、橘红，等于雪上加霜。加减的前提是辩证准确。最后记住一句话：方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药是静的，病是动的。紫寿散之所以能流传300年，不是因为它多神奇，而是因为它留出了足够的空间，让后人根据病情自由发挥。这才是中医的传承，不是照本宣科，而是在规矩中创新，在传承中活用。讲了这么多方药，加减、辩证，你可能会觉得只要药对了，咳就能好。我告诉你，药再好也抵不过生活习惯的破坏。中医讲3分治7分养，治咳更是如此。你一边喝着紫寿散，一边喝冰奶茶，吃炸鸡，熬夜追剧，情绪焦虑，那药效全被抵消了。就像你一边擦地，一边开着水龙头，永远擦不干。我在诊间常对病人说，治咳如治水，水堵住了，你光堵漏不行，得疏浚河道，清理淤泥，调节源头。咳嗽也一样，药是疏浚，饮食是清淤，作息是调源，情志是护低。先说饮食，咳嗽期间牢记3不吃：不吃冰、冰饮、冰淇淋、冰啤酒，伤肺阳，肺为焦张，喜闻恶寒，一遇寒则气机凝滞，痰更难化。不吃甜、蛋糕、奶茶、糖果，助湿生痰，甜味入脾，脾湿则生痰，痰多则咳不止。不吃油炸炸鸡、薯条、酥饼，生热助火，尤其肺火、燥咳者，一吃就咳得更凶。宜吃什么呢？清淡、温热、易消化的食物，一碗小米粥，一碟清炒青菜，几片真山药，胜过10碗补汤。痰多者可煮陈皮薏米水，干咳者可炖百合银耳，不加糖。风寒初起，一碗葱白豆豉汤，微微发汗，邪去咳止。再说起居，肺经当令在寅时，凌晨35点，这是肺自我修复的黄金时间。你若天天熬夜到凌晨1、2点，肺根本没机会排毒，咳怎么可能好？所以晚上10点半前睡觉，比吃任何止咳药都重要。另外，家里要通风，但别直吹冷风，尤其出汗后、洗澡后，毛孔张开，最易感邪，务必避风。再讲情志，内经说，悲忧伤肺，情绪低落、焦虑、爱哭都会耗伤肺气，导致气短、乏力、久咳不愈。反过来，咳久了又容易烦躁、失眠，形成恶性循环。所以治咳要调神，白天晒晒太阳、散散步，晚上泡脚，听点轻音乐。心里有事别憋着，跟家人朋友说说，心安了，肺才安。最后说说误区，很多人一咳就急着进补，吃燕窝、虫草、西洋参，殊不知外邪未清时进补，等于闭门留寇，把邪气关在体内，咳得更久。还有人迷信食疗万能，天天炖梨，喝蜂蜜水，却不知自己是寒咳，越吃越寒。补要在邪去之后，润要分寒热虚实。其实最好的止咳药不是药房里的，而是你每天的生活选择。早上起床喝一杯温开水，润肺通便；白天少说话，让喉咙休息；晚上早睡，给肺修复的时间；心情平和，不让忧思伤肺。这些看似简单，却最有效。我在台湾行医，见过太多人花大钱买名贵药材，却不愿早睡半小时，不吃一口冰。结果呢，咳了半年，不如一个愿意改变生活习惯的人3天就好。所以止寿散再好，也只是帮你扶上马，真正送一程的是你自己的生活。身体没有治不好的咳，只有
不肯改变的习惯。从今天起，别再盲目止咳了，听懂身体的声音，用对一张方，慢慢调，好好养，相信我们的肺会一点一点清亮起来，这才是对自己、对家人最好的守护。而中医的传承也不在高深莫测的理论，而在这些简单、朴素、可践行的智慧里。一张紫寿扇，一碗姜汤，一句早睡，都是爱。